好，我们把这个片子的最后一段来放一下，大家注意听哈。好，我们来看这最后的一段，这个是整个片子它的见证的最后一段。The reality of wasting away in front of my son is that's hard. And so I've often thought or wondered if his strongest memories will be his mom as a chemo patient. And so I've prayed that far outweighing those images and memories would be the joy that God has put into my life. And I've asked God, I'm like, would you let me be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That I'd be able to laugh and be a little sassy and crack a joke and be joyful to the very end. And so that that's even something that would mark Jeremy's last memories of me and Eddie's too. I hope they know and remember how much I love Jesus and how good Jesus has been to me. God didn't cheat me. He didn't cheat them, but that they would know that I love him and I trust him and that I know that he is about good in the worst parts of this story, worst humanly speaking. I hope they remember my joy. Yeah, I hope they remember my cackling laughter. OK， 好，我们再看一遍。好，我们再看一遍这个。The reality of wasting away in front of my son is that's hard.And so I've often thought or wondered if his strongest memories will be his mom as a chemo patient. And so I've prayed that far outweighing those images and memories would be the joy that God has put into my life. And I've asked God, I'm like, would you let me be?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that I'd be able to laugh and be a little sassy and crack a joke and be joyful to the very end. And so that that's even something that would mark Jeremy's last memories of me and Eddie's too. I hope they know and remember how much I love Jesus.How good Jesus has been to me. God didn't cheat me. He didn't cheat them, but that they would know that I love him and I trust him and that I know that he is about good in the worst parts of this story, worst humanly speaking. I hope they remember my joy.They remember my cackling laughter. yeah. Okay.
Very nice. 好，我们听到了什么？这已经是这个整个的最后一个部分了，就这样结束了。你听到什么？他在最后的这一段里面，他等于是他要离开这个世界之前，其实他最在意的是什么东西？他在意什么？他有说、make Jeremy the last memories。Memories， 有关什么的 memories？ 前面也有提，后面好像是说让他能记住他的那个他的喜悦吧 ，joyful。OK， 做妈妈的很在意我们在孩子心中的形象。我要离开了，我很在意我的孩子，他记得有关我的事情，我的形象。Right， 对不对？你也很在意你在你的孩子眼中是什么形象，这个形象很重要，还有他记得的有关我的事情。Right， 所以 memory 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他很在意这一点。OK， 好，还有什么？你听到还有什么？他还说那个 I hope they remember and know how much I love。Jesus， 他就说他希望孩子记得和知道他非常的爱上帝吧。Right， 对，希望他们能记得，孩子能记得他是多么的爱上帝。还有呢？还有他说要让他们知道他是很喜乐的。OK，joy，joy 这个字很重要，喜乐。在记得吗？在那个林书豪的见证里面，他也讲到这个字 joy。OK， 好，还有什么我们听到的 ？I hope you remember my crackling laughter。那个是什么？什么意思？哦，希望你记住我那个咯咯的那个笑声。Right， cackling， cackling， cackling 是就是咯咯咯咯咯咯。OK。我们对声音的理解啊，我们可能是哈哈哈 ，OK， 但是他们讲的是咯咯咯咯的笑声 ，OK，gaggling，gaggling，OK，smile，OK，、okay? okay? 好，那个笑声 ，OK， 他是一个很，他如果是见，基本上这个妈妈，他是一个很豪爽的人，他不是一个很内向的人，对吧？啊，所以他笑的也是很豪迈的，如果他健康情况好的时候 ，OK， 好，还有什么你听到的？好像他对他希望在他孩子的眼中，他说 his mom as a 什么 patient， 有一个单前面有个单词 chemo chemo patient chemo c h e m o chemo chemo 是什么东西？ chemo chemo 是化疗吗？哈？ chemo 是不是化疗？对， chemo 就是化疗， chemo 就是那个很可怕的化疗。 OK， 好， chemo patient， 他是一个化疗的病人，孩子对他的记忆，最后人生的最后的阶段，哦，有的人记得是我妈是大董事长，我妈是 CEO， 我妈是空姐，我妈是老师，我妈是工程师， right， 每个人对自己妈妈的形象啊，记得的记忆，他知道他的孩子最后记得的是什么？我妈妈是一个化疗病人 ，chemo patient。OK， very good。好，还有什么？他还说，他还说，remember how much I love Jesus and how good Jesus has been love has to me， 应该是 has been to me or has 什么什么，就是说。我觉得这句话对我感触特别大，他就在这样的时刻他还能这么讲这样的话。他要他们记得这个妈妈有多么的爱耶稣，耶稣的爱一直引领他到这人生最后的阶段。 OK， 好，还有什么你听到的？ I 听到一句 God's will is goodGod's will is good. OK， 好，还有什么？就是他不想让他儿子和他老公觉得，
就是他最后的时段是一个化疗病人，所以他一直就是致力于把耶稣就多爱耶稣，耶稣的喜乐去带给他们。然后他说上帝没有欺骗他，也没有欺骗他们一家人，就是所有的一切，即使在最坏的环境中，上帝都是好的。In the worst, in the worst, 在最坏的情况之下 ，OK， 他没有抱怨，对不对？他整个的所有的镜头里面，你没有听到他有抱怨 ，OK？ 上帝仍然是好的 ，OK？ 好，还有什么你听到的？还有什么听到的？想一想还有什么？就最后的阶段，他好像一开始就先提到，that even something, that would make Jeremy last memories， 就是他好像很注重要给他儿子一个很好的，回忆吧。对，就是他好像在反复提这个，然后他说 ，I hope they know and remember how much I love Jesus。我这句话特别有，每听到这个都在流泪，就感觉到，他的生命真的翻转的好大好大，就是在此时此刻他那么的选择爱主。这个也让我想到，我说我不知道我在我儿子的回忆里面有关我将来不知道是什么样子，我都不敢想。我记得他小的时候有一次，那个时候呢，带他去游泳，就是我是让他参加一个游泳队的，我们这个附近的一个城市的一个游泳队，所以那个参加游泳队的话，你是每天下课以后都要去游的。然后他碰到一个家长，那个家长呢就跑来跟我说，他说你儿子的中文很好，我说哦是吗？你怎么知道？他跟你讲中文吗？他说是，他说我刚刚碰到你儿子，我就很赞美他，说哦 Alex 你很棒啊，你每天都来游那个，因为有些小孩就是今天不想去了就不去这样子。那我儿子是每天都去游泳的，那个家长就赞美他说哦你真好，你每天都来这样。然后他回答，当时我儿子回他一句话说，是啊，我妈妈很残忍啊。然后那个家长没有，他可能搞不太清楚怎么样，他来跟我讲的意思是说你儿子中文很好，他懂得用残忍这两个字。我说他说的完全是事实，他妈妈真的很残忍。OK， 有时候我在想说，我不知道我在我儿子面的心中的形象，我们每一个人做母亲的，我们在我们的孩子的心中的形象是什么啊？很有意思，特别是当你的时间不多了，你知道你能做母亲，你这个母亲的职责是只能尽一半的，你做不了全部，那你要留给孩子一个什么样的印象 ？OK， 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耐人寻味的一件事情哈。OK， 好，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文章的内容。OK， 好，这个标点符号有时候可能我标的不太对，请大家多多指正。因为这个有的时候我没有做得很好哈 ，OK， 来我们一起看一下这个。他说一开始他说了 the reality， 这不是一个完整的句子啊，他有很多时候有情绪上的反应，所以他说不下去了。The reality， 我们知道 reality 是什么意思？你知道 reality 什么意思吗？现实，现实，这是一个现实 ，OK，reality， come on。Face the reality， 面对现实吧。你明明就不是一个美女，就是长得不漂亮。That's the reality。你明明就不是一个成功的男人，你不是赚很多钱的男人，你不是一个很高富帅的人。This is the reality。Reality， OK？ 你不是一个读书很成功的人。That's the reality。这就是现实。OK， 要面对现实。什么样的现实呢？好，摆在他面前的就是。Wasting away in front of my son. 什么叫 wasting away? 大概可以猜得到意思吧。Wasting away. 你知道什么叫 wasting away 吗？浪费了一个路。
还是什么、就是、wasting away wasting away 像是浪费 wasting waste 不是浪费吗 wasting away 讲一个人 wasting away 那是什么意思这个人怎么样废了这个人日渐消瘦日渐憔悴 wasting away wasting away she is wasting away 她日渐憔悴她日渐消瘦 wasting away right 诶你有没有去看老张啊老王啊他现在在比如说糖尿病啊高血压住在什么什么医院里面 oh he's wasting away 他是日渐消瘦啊他越来越人损耗一样慢慢慢慢慢慢给你消磨快没了这样子Wasting away. 日渐消瘦的这个现实在我儿子的面前 in front of my son. 孩子是看得到他的。妈妈以前这样子好漂亮 right? 他妈妈以前这么漂亮胖胖的或者是很身材很好。哇现在瘦到只剩一把骨头。哇那个只有以前一半的体重 in front of my son is 这个现实是什么他讲不下去了。因为他自己就哽咽了这是一件很难过的事情你说我就这样子在儿子面前一点点消瘦一点点消瘦慢慢就没有了 OK wasting away 他这个句子讲不下去了所以他说 that's hard 我们常常用这一句在日常生活里面啊、哦，你安慰一个人那个人可能跟你很多抱怨你看呢、啊、我现在一个月只能赚2000块人民币你看我家里面生活这么糟你看我的孩子又得这个病得这个病你怎么安慰他你说啊这不是个事别不用担心这个事情 OK 有的时候你就说一点真话你就说 That's hard 啊这真的很辛苦这真的很艰难 That's hard OK 很多时候别人来跟你说他很糟糕的状况其实他只是需要得到安慰所以也不用太夸大其词也不会太怎么样哎你放心好了虽然现在一个月赚2000块明天就会有500万掉到你账号去这个也太夸张了 OK 所以 that's hard 他的这种情况非常艰难 that's hard and so 因此呢 I have often thought I 这是一个现在完成式我从过去到现在我就一直在想Thought, 我就在想 Wonder, 而且我在想这个 wonder 是什么意思有谁可以告诉我这个 wonder I wonder 想知道哈想知道 I wonder 我想知道 I wonder 这个剧情是这样 wonder 后面加 if I wonder if she will come tomorrow 我就在想知道明天她会不会来啊嗯，会不会 I wonder if I can get you know 100% you know in the test 我在想我会不会得到100分呢 OK I wonder if I will be Miss China in the future 我就在想好奇我未来我会不会做中国小姐啊我选美第一名啊 OK I wonder if I can go to United Kingdom to study我就在想我将来会不会有一天到英国去读书啊 OK I wonder if I wonder if 是不是会这样子我就在想就是他有一点点就是我在将来会不会怎么样怎么样 OK 他想什么呢想说他的 his strongest memories will be 我就在想我儿子的他很强的这些记忆特别是有关于我的记忆会是什么样子的I wonder if 会是什么样子呢 Will be 后面就是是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的我也不知道我不晓得我的儿子将来会怎么想我 OK strongest memories 有关我的回忆是怎么样他自己就接下去了自己说出来 His mom as a chemo patient 他的妈妈就是个化疗的病人对吧这个可能就是我儿子对我的印象吧他对我的回忆可能想起来就是他妈老是一副弱不禁风的样子就是一个 chemo patient 就是一个化疗病人 and so 因此呢 I have prayed 我就一直祷告祷告什么 far outweighing far 很多出来 outweighing 什么叫 outweighing
outweighing 超越要超过 those images 什么样的 images 你知道吗形象那些形象前面讲到他妈就是个 chemo patients 所以我留给孩子的印象可能就是你看我的头发都剪掉了都没有拿块布包起来然后我的皮肤很粗糙我整个两颊就瘦下去我骨头你看他的我是看不见锁骨他的一大排锁骨全身都是排骨屁股已经剩原来的一半这样子这就是孩子我给孩子的形象就是这样 far outweighing 远远超过那些形象还有呢memories 那些记忆我就在想我一直祷告我祷告什么事情超过那些所有的这些形象这些记忆呢 would be 应该是什么 the joy that God has put into my life 这个东西要远远超过我那些形象超过我的那些给儿子的记忆 God has put into my life上帝放在我生命里的东西 And I have asked God I'm like 还有我像什么东西 OK 那些上帝放在我生命里的东西还有 我到底我向上帝求 OK 我是像什么 OK 好这个地方我觉得后面这个地方应该可以接在这个这是一个这个句子有点 broken 哈 OK 可以接在这个后面 Would you let me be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So 上帝你是不是可以让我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 ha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什么叫做Living out of the heart. 什么叫 out of the heart? 那个心是 you ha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这是什么意思？这句话到底要讲什么？上帝，你是不是可以 Would you let me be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To the very end, 我知道，一直活到我生命的最后的终点。OK, 但是什么叫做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ve given me? 这是什么意思？这句话什么意思？上帝放在他心里的那种美好活出来。活出什么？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out of the heart. 这个是什么？注意，这颗心是 you've given me.上帝给我的这一颗心呢、啊、我要从这个里面活出来这个是什么谁可以告诉我让我活出你所给予我的内在 heart 不太好理解 heart 你觉得这个 heart 应该是什么 heart Joy heart, peace heart, joy 要活出，就是我们常常讲的，要活出上帝的形象，活出基督的形象来。这个形象是什么？这个 heart 里面充满了什么？充满了爱，是不是？是不是爱？这个里面是充满了爱。Live from the heart, OK, 从心里面活出来一个形象，这个是爱。上帝给我们的就是爱。还有呢里面就是喜乐 OK Would you let me 你可以让我活出来我跟上帝求就是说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从心里面活出来活出来就是上帝你给我的这一颗心我要把它活出来活出来什么心里面就是上帝给我们爱给我们 joy 给我们喜乐 Right To the very end Very end 这是一个比较夸张的说法To the end 也可以就是一直到终点 To the very end 一直到最终最终的那一点 OK 那他想讲的是什么 That At the
able to， 我希望能够怎么样？我希望活到终点的时候，我能一直怎么样？我能怎么样 ？Laugh， 我能笑 ，and be a little sassy。谁知道什么叫 sassy？ Sassy， 哈？自信？不自信。Sassy 有不见得是那个意思。Sassy 什么意思 ？Sassy。他讲自己哈，这个字不需要讲别人，我讲自己可以。Sassy， 我说我有一点 sassy。Sassy 什么意思？时髦，时髦。不是 sassy， 时髦。野蛮。就是那个my sassy girlfriend，是不是有点野蛮的意思？野蛮。Sassy 是野蛮，而且有点粗鲁。他讲的就是说，有一点像男生一样，他不是那种很秀气的女生，你知道吗？但这个字你要注意，你讲别人你要小心。我讲我自己可以，我可以讲我自己又老又肥又胖又丑又矮又怎么样，这个我讲我自己都是 OK 的哈。Sassy， 记得以前韩国有一部电视剧叫做《野蛮女友》，你知道吗？野蛮女友 ，OK， 知道 ，OK， 那个野蛮就是 sassy 的意思。就是他可能比较蛮横啊，他反正不是那么秀秀气气的啦，很像个小女生那种的，不是，他是比较 sassy 的。有一些女生就是这样子的，有点像男生，好，有点粗鲁的。OK， 所以他跟上帝求是 that be able to laugh， 我能一直笑。OK， and a little sassy， 我有时候是有点粗鲁，有点野蛮的。OK， and crack a joke， crack a joke。这个动词 crack a joke 什么意思？ crack a joke， 比如说你到我们办公室来找人， Esther 在哪里啊？ Esther 在哪里？ Oh， she's cracking a joke， she's cracking a joke。 所以什么叫 crack a joke？ 开玩笑，开玩笑。 crack a joke， crack 是什么意思？就是发出那个噼噼啪啪的声音。Crack a joke， 可是这个是一个习语，这个意思就是他在开玩笑。我也很想怎么样，我就想让他们知道，我到生命的最后一秒，我都还在笑，然后我还有一点这样子，有的时候小野蛮一下，有点小粗鲁，然后呢，我一直在开玩笑。And be joyful， joyful 非常喜乐的 ，to the very end， and so that。OK， 我希望我到生命的终结的时候还能够咯咯咯咯还在笑，然后我的有的时候有点小粗鲁啊，有的时候的小野蛮，然后有的时候我常常开玩笑，然后我可以一直很喜乐，一直到我生命的终点，而不是哀哀切切的那一种。OK， to the very end， and so that 这个地方有点 broken sentence 啊，然后继续他接 ，That's even something that would mark， 这个就是一些什么样的情况呢？这些就会 mark 做一个记号，在我儿子 Jeremy 他的最后的这个记忆里面 ，last memories of me 有关于我的回忆里面，在那里做一个标记，做一个记号 ，mark Jeremy's last memories of me and Eddie's too， 在我先生跟我儿子的最后有关于我的记忆里面。我希望这样子被标记起来 ，mark， mark 是做一个标记。比如说我书上做笔记，哎，这边 mark 一下，这边画条红线，哎，这边画个黑线，这一边把它圈起来，这都是一个 mark， 做一个标记。Okay， 我希望他们这样记得我，我希望他们记得我是一个很爽朗、很开朗，然后喜欢开玩笑，咯咯咯咯常常笑的，然后很喜乐的这么一个形象。I hope they know and remember。我希望他们知道而且记得 know 跟 remember 是两个不同的事情，他们明白，他们知道，他们记得 remember， 记得什么事情？ How much I love Jesus， 我是多么的爱耶稣。 And how good Jesus has been to me， 耶稣对我有多么的好。这句话从他心里面讲出来，一般人恐怕不能接受啊，你还说耶稣对你好啊？对你好，把你折磨成这样。如果是中国人，就是这样想了。你看你多悲惨啊，多可怜啊！你最后人生是这样子走的 ，right？ How good！ 但是他这个妈妈说，我要
他们记得，他们也知道耶稣曾经对我多么的好 ，has been to me, how good, how good, 如此之好，耶稣 ，Jesus has been to me, OK。他后面接的一句是，如果你知道这些这几句话你理解了，那就不难理解接下来 God didn't cheat me， 这个 cheat 是什么意思？ cheat C-H-E-A-T cheat 欺骗，欺骗，上帝有没有欺骗我？没有，上帝没欺骗我。对，上帝没有欺骗我。 cheat cheat 还可以做什么用？还有什么地方可以用 cheat？ 它还有其他的意思吗？ cheat 作弊。 That's right， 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在美国作弊是一个非常丢人的事情，美国的孩子就是非常，我知道的，就我所知道是非常非常低的比例他们敢作弊，没有人敢这样子。 OK cheat这是一个最大恶极，在小孩从小就被教育这样，不可以作弊，绝对不可以作弊。 So don't cheat in your test when you taking the exam, OK， 你在考试的时候 don't cheat， 不可以作弊 cheat。 OK， 还有一个字跟这个字很像，叫 cheap， C-H-E-A-P， 那个 T 换成 P， 你知道那个字是什么意思吗？ cheap 便宜，便宜，对，便宜的，廉价的是什么意思？廉价的，便宜的。好，如果东西廉价，我理解。OK， Oh， this is cheap。我去买一只烧鸡，哇，本来是应该40块，我现在买20块就买到了。It's really cheap。OK， 但是如果我讲人很 cheap 是什么意思 ？She's really cheap。这什么意思？啊？下贱。No， 没有那么糟。Cheap， C-H-E-A-P， 什么意思 ？She's cheap， 不值得交往吗？不是，没有分量，吝啬。不是，这个人很小气， Low. 很喜欢贪小便宜。She's cheap。OK， 所以注意啊，如果有人讲你 cheap， 你要注意了，要很小心。OK，cheap，、okay? 不要随便说人家 cheap 啊。这个 cheap 的意思呢？口头上常常说，哎，这个人很小气的。每次我们几个人出去吃饭，都是我们买账，他从来不掏钱。She's cheap. OK， 他身上穿的裤子都是5块钱一件的。Cheap. She's really cheap. 他给小孩子都舍不得花钱。OK， 他们家水果都是等着邻居送的那个。She's cheap. 我随便乱讲哈，随便举例，这个就是 cheap。所以讲做人的时候，讲人 cheap 的时候不是很好听。OK， 好，跟这个字形很像 ，C-H-E-A-T 跟 C-H-E-A-P， OK， 不一样的字。OK， 他接下来说，上帝并没有欺骗我 ，He didn't cheat them。OK， 上帝也没有欺骗他们。这个 them 指的是谁 ？Them 指的是谁？应该是她丈夫和她儿子吧 ？That's right， Jeremy 还有 Eddie。上帝也没有欺骗我丈夫和儿子 ，but that they would know that I love him and I trust him and I know that he is about good and the worst。好，这几个句子我都能理解，我也了解说他们也会知道怎么样。I love him， 我爱这个 him 指的是我爱上帝，对吧？我爱耶稣，我信任耶稣 ，right？ 我相信耶稣。I know that he is about OK， 我们看一下哈，这个地方 ，and I know that he is about good and the worst。而我知道 he's about good and the worst。什么叫做 good and the worst？ 这什么意思 ？Good and the worst。我觉得是这个 worst 应该是指的他自己的状态，就是他在一个化疗以后，他的身体很弱，然后在他这个癌症的这个期间。应该是这样，那么这个 good 呢应该是从神来的，就是说他带给他的还是好的，还是一切都是美好的，虽然在这个他的这个癌症末期的这个看起来是 worst 的，但是他上帝神却带来好的。
OK， 好，有没有别人有什么意见？就是神在最糟糕的情况下，也要成就他的美意，也有他最好的计划和安排。He is good。首先 ，He is good， 这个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吧？上帝是很良善的，是非常好的。OK， 这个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He is good。但是 good in the worst 呢？这什么意思？你就写 He is good 就好了，上帝很良善，很好啊，对不对？为什么要讲 worst？ He is good in the worst。然后前面又讲说上帝没有欺骗他们，所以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到底要讲些什么东西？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 He is 糟糕的时候耶稣还是那样的好。 That's right. In the worst, worst 是指整个大环境或者在很恶劣的情况之下，很不好的事情里面的时候，耶稣 He is about good. 耶稣一直都是很良善的，一直都是很好的。 OK， 上帝没有欺骗我们，他一直都是很良善的。 OK， 纵然是在情况很不好的情况之下。好，讲到这个 worst 的时候，他要解释了。Part of the story worst， 什么叫 part of the story worst？ 这个 story 指的是什么 story？ This story 指的是什么？人生的 story。他患癌症的，他患癌症的这件事情。That's right。我是主角，如果我是这个 Colleen， 我是这个妈妈，讲来讲去讲我的 story 的时候。Part of the story， 我的这个 story， 我的癌症的这个故事，我的见证，我的这个人生的故事里面 ，part of story worst， 我的故事怎么样 ？worst 什么意思？很糟糕，很糟糕。我的故事并不很美好，对吧？不美好。你看那个人瘦的只剩几两肉了，然后你看我的遭遇是这样子，我居然牌子都带不大。Humanly speaking， humanly speaking 什么意思？从人的角度上考来说，人性 humanly speaking， 从人性的角度来看，人性上来说， 我的故事其实并不美好，我的故事很糟，我的故事是非常不好的，从人性的角度来讲，对不对？人性就是从人的眼光来看，人的眼光看都是觉得，哎呀，你好惨啊，哎呀，你怎么这么糟啊，哎，你怎么样，对不对？ Humanly speaking， I hope they remember my joy。 但是我的故事虽然不美好， worst， 不要忘记啊，上帝 He is about good and the worst， 在任何恶劣的情况下上帝都是良善的。 OK， 从人的眼光来看觉得，哎呀，我这个很糟糕，但是不要忘记上帝一直都很良善，他没有欺骗我们。I hope they remember my joy. 我希望他们记得怎么样？记得我的喜乐。My joy. 这个是他真正希望他们记得的。可是他前面刚开始的时候他说，嗯，他怎么记得我呢？我儿子可能认为他记得的我就是一个 chemo patient， 就是一个化疗的病人， right？ 但是我希望他们记得我的是我的喜乐 ，my joy。Okay， I hope they remember my。Okay， 这个 cackling， 我这个地方是 cackling laughter， cackling laughter， cackling 是什么意思 ？cackling， cackling， cackling 是什么？咯咯的笑声。对，那个我很多这样子哈，很多的声音的字啊。在不同的文化不同的族群里面虽然是一码子事，但是那个每个民族听起来的感觉是不一样。我们听到的是 OK， 他听到的他们在英文里面常常用就是 cackling， cackling laughter 是指那个笑的声音，咯咯咯咯咯笑的声音，就啊哈哈哈哈，这个声音，这个叫 cackling， OK， cackling laughter， OK， 所以这是一个声音的字，形容声音的字，形容他的笑， OK。I hope they remember my cackling laughter. 我希望他们能记得我的笑声。OK, laughter. OK, 好。有没有什么问题 ,cackling?
laughter. 有没有什么问题？今天应该感觉是比较简单一点吧，好，句子都不长。有一个句子，他说，他 ask the God, I am like, 就是那个句子，他第一个就感觉 God 和 I am 在那里都是主语了，然后可不可以说他告诉上帝，用 told 或者用我告诉上帝。我 pray, I have pray, 我祷告，我求，恳求上帝，我希望我的形象是远远超过这个，不是只是一个 chemopatient, 我希望有一些东西是远远超过这些形象跟这些回忆的，那些是什么呢？ Would be the joy that God has put into my life, 就是那个喜乐，上帝放进我生命里的喜乐。然后呢、and I've asked God, I'm like, 然后我这个地方是一个 broken sentence, 他没有讲完啊、哦、然后我又问上帝，这个前面用 pray, 所以他这边就用 ask, 我就像什么、我就像什么，哦 ,OK, 后面他用一个句子来讲，他就这个句子没有讲完，他说 ,Would you let me be, 上帝你可不可以让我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你能不能就是从你给我的这颗心里面，因为上帝给了我这颗心，上帝给我的就是在我的心里面充满了爱，你能不能让我从我这颗心里面活出来，活出这些怎么样，活出上帝给我的这些喜乐，这些爱呀、You ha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我希望能把这些活出来，一直活到我生命的终结的时候，最后的那一刻。哦、谢谢老师。老师，我还想再问，就那个 God 和 I am like, 那 OK 吗？就是 I ask God, I have asked God。本来想说的，他本来想说的是说，哦，我求上帝，我问上帝，我会是像 I'm like, 你知道 be 动词加一个 like 就是我是像什么样什么样什么样的，但他这个句子没有讲完。他后面就用一个从句来讲、上帝你可不可以让我这样一直活到我的终点，与其他去描述说我是像这样这样的活，他把它写说，上帝你可不可以让我 Would you let me, 你可不可以让我就是在我生命最终的时候，让我从这颗心里面我活出来这个喜乐，这个爱，这颗心是你给我的， You've given me, 上帝你给我的这颗心。他前面昨天的时候他不是都在讲他的生命在不断的更新，他的里面一直被陶造，所以他是一颗新的，他是一个新的人，他里面一直不断的更新，虽然他的外表是非常憔悴，他是一直 wasting away, 有没有 wasting away, 他是渐渐的消瘦，渐渐的颓，就是萎靡，渐渐的就是越来越瘦那个样子，但是他里面是一直更新出来的。OK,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有没有其他的意见？好，没有其他的问题的话，我们把这个再看一遍，这个片子 OK, 我们再看一次。好，我们来看。The reality of wasting away in front of my son is...And so I've often thought or wondered if his strongest memories will be
his mom as a chemo patient. And so I've prayed that far outweighing those images and memories would be the joy that God has put into my life. And I've asked God, I'm like, would you let me be living out of the heart you've given me to the very end? That I'd be able to laugh and be a little sassy and crack a joke and be joyful to the very end. And so that that's even something that would mark Jeremy's last memories of me and Eddie's too. I hope they know and remember how much I love Jesus and how good Jesus has been to me. God didn't cheat me. He didn't cheat them, but that they would know that I love him and I trust him, and that I know that he is about good in the worst parts of this story, worst humanly speaking. I hope they remember my joy. Yeah, I hope they remember my cackling laughter. Okay, 好，我们今天这个片子就讲完了，讲到这里。OK， 最后的结尾是这样子。Susan 好像说这位女士她 Colleen 好像这前一段时间还在教会里面做见证，所以她还活着，她还没有去世。然后这是一段很美的见证，留下来。所以让我们去想到人的生命是有限的。没有一个人是说越活岁数越大，一直活到一两百岁，像我们亚伯拉罕的时代那个样子，不是，现在人的生命不是这样子，每个人生命都有终点的，在你到达终点之前还有多少距离，没有人知道， maybe tomorrow， 也许就明天，没有人知道。可是在你怎么去做一个，怎么去善于利用你的时间，你所有限的时间，因为上帝给每个人的时间都是有限的，从来没有一个人走的时候是准备好的了，躺在那儿，上帝我准备好了，你来吧，把我接走，很少有人这样子，每一个人都是还有一些事情没有做完，还有一些想法，还有一些事情没有照顾好，都是这样子的。哦，他又做了一个节目， OK， 好， very good， 期待。好，大家有没有什么反馈，有没有什么想法，看完这个片子。哎，先请问一下。